另外，咱來關心這金門縣城古蹟陳顯墓結夥破壞，警方是擴大追查，鎖定一個住佇咧中華聖里的嫌犯，咱像是2月是去金門犯案的。警方4月10日去搜索這個嫌犯因兜，當場也來查考相關的工具甲冊。金門縣長陳福海也強調講，未來會閣加強文化資產的監控。金門縣城古蹟陳顯墓互人誤去，但是後代咧陪墓的時，發現墓具互人誤一空，心肝疼又閣驚嚇。警方隨組專案小組調這幾個月的監視器，鎖定姓李的男性有重嫌，就是警方佇咧中華嫌犯的徛家掠到人，當場甲犯案的工具銬落來。我們搜索他的住處哦，發現這些東西哦，那他對他的這個犯罪行為是沒有辯解的。他在來金門哈有針對這些古墓群有一些這個場勘哈，那是因為發現這個墓地處偏僻哈，所以才選定這個墓來下手。是安怎要看海烏623棟的金門古蹟？警方佇嫌犯的徛家敲出研究金門古墓的冊，也閣有專業的工具，判斷是有計劃犯案。專案會照刑法、烏墓甲文化資產保存法等罪嫌，移送福建金門地檢署偵辦。金門縣長陳福海強調，未來會加強文資的監控。對於古蹟，尤其是古墓啊，我們應該要監控，甚至在周邊出入的重要道路必要設一些監視器。嫌犯鎖定地點較協調的古墓犯案，互文化保存的管理受到檢討。因為古蹟若真受到損害，是真惡復原。陳福海表示，已經指示文化局甲警察局等相關單位設必要的監視器。文化局也會討論未來定時維護管理的可能性，互這個風波袂閣再發生。記者綜合報道。